H2真跑不过隼，看隼是怎么雄霸天下的。1990年，川崎使用飞机的冲压进气，推出了 ZZR1100，极速283，如此不讲武德，本田马上跟他叫板，推出了 CB1100XX 黑鸟，1137cc，最高时速287，成功超越川崎，成为地表最速。但1年零3个月之后，看起来人畜无害的铃木拿出了隼，1299cc，极速345，而且自然界的隼专门吃乌鸦这种黑鸟，摆明了要吃本田。这时川崎暗暗发力，1年后猎隼者 ZX12R 出现，1199cc，174匹，用上了飞机的技术冲压进气，结果极速312，猎隼者让隼打败，起的这个名字成为了笑话。痛定思痛，2006年川崎用猎隼者的车架造出了1352cc 的六眼魔神，结果也是挑战失败。之后由于日本法规限制，摩托车出厂极速限制只能到299，第二代六眼魔神排量升级为1440cc， 重压进气加上2次混压系统，虽然不能正大光明比，但民间传说2010年挑战隼成功了。这时肯定有人说 H2R 不是跑到400了吗？首先隼是可上路的，但 H2R 不行，而且它经过了第三方改装，隼经过第三方的涡轮增压改装，速度曾达到434.5公里每小时。